多。男朋友。我曾经说我的理想型是大红蝴蝶。不是，有些人今天热死，要坐地铁。游玩，开心又疲惫，但是还是很开心。最喜欢哪个果然喜欢大黄蜂。果然，我看中的人是不会有错的。希望下次还有机会可以来，还要带爸爸妈妈来。拜拜。